部长，你刚刚致辞的时候提到说，如果还有明天，你要做，我要做我自己的主人。那外界都还是很关心您，准备好做台北市民的主人了吗？还没有。OK， 好，谢谢。准备好啊？部长什么时候准备好？什么时候会准备好？现在大家有没关系，大家都等这么久。那第一个哈，还没有真正的做准备，哈，现在疫情跟政务，我们这个会期提到立法院，好，大概有十二个法案，好，大家知道这审法案也是非常非常大家非常辛苦，需要耗时间，但每一个法案我们都觉得很重要，好，所以我们这个会期也是一个法案的会期。那疫情啊，正在这个哈经济防疫的模式正在展开的时候，那很多的事情需要去监控模型的策划，那跟专家学者的讨论，好，这些都是我们现在最重要的事情。好，谢谢。